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Ivan。 现在在我们面前这一款红色的 SUV 就是这一个戴哈素全新的 SUV， 暂时原厂还没有公布名字，而这款 SUV 是基于全新的 DNGA 平台打造，然后我们预计这一款车会是这一个专攻东南亚市场的车型，而这款 SUV 它可能就是 Produa 明年会推出的这个 D58L 或者是 D55L SUV。其实你从这一台车的这个外观设计看，你可以看到一些 Produa 的设计元素，例如车尾的这个角度看起来就有点像 Miami， 可能是因为它的那一个后保险杆的关系。然后呢，它后面这边有一个灯带， LED 灯带，这辨识度很高，而这个灯带的设计我个人觉得有点像 Miami 啦。然后只是这一台车他们用的是这一个黑色的钢琴黑材质，所以它不是那一个镀铬的材质。然后这边它可以打开，打开之后它的这空间表现很不错，所以蛮适合那种小家庭的。然后呢，这边还有一个很大的置物空间，我相信未来如果是东南亚版本的话应该会有这个备胎。 OK， 我们关掉，我们去看前面。 OK， 值得一提的是这一台车它的这个轮胎尺寸是17寸哦，所以尺寸非常的大，所以有多少人能够接受这款车呢？我不知道啦。然后我们再看一下它的前面，这样的话其实我个人觉得这一台车的外观设计有一点像 Hilux， 还有那一个哈弗和 SUV 的融合体，个人觉得是蛮好看的啦。还有这一个反射式的 LED 头灯组，这个设计可能是向 Honda 取经，因为像是 Honda 的 Accord、 Civic 还有 City 都是用这样的 LED 灯型，这样的 LED 灯型它反射出来的效果其实还蛮亮的啦哦。然后再下来这个 LED 灯条，还有这个 LED 的雾灯，前面还有这个倒泊车雷达。然后比较可惜的是我们没有看到这个任何的可能像是那个 ACC 啊这样的雷达，哎，好像都没有。当然是在这个它的大镜上面，大镜上你可以看到它有这一个双镜头，所以呢它可能会有这些自动刹停啊等等的系统。OK， 接下来我们来看一看这个白色的车型，这个白色的车型可以看到它的内装。然后在看车之前，我们先看一下它的这个引擎规格，这个是它的详细的规格，它的轴距只是比 Miami 长一点点，然后它的车重还不到1000公斤，差不多就是 Miami 的重量了。然后值得一提的是它搭载的是 1.0 的直列3缸12气门的涡轮增压引擎，最大马力是98 HP， 峰值扭力140牛顿米，搭配的变速箱是 CVT。 它的那个动力表现甚至可能比 Miami 还要差一点点，但是呢因为涡轮增压的关系，所以它的起步可能会轻快一点点。然后个人觉得这款车其实蛮年轻的，因为你可以看到它的这个车顶，它是采用了一个双色调的这个设计，双色调设计，然后还有这个腾黑的空间，所以感觉是一个悬浮式的设计。然后等等我们去看一下内装，首先我们先来看一下它的后座空间表现。这个后座，这个前面有坐人，前面坐着一位大哥，然后这个是它的后座空间表现，我觉得一个拳头多一点其实还 OK 的，只是这个空间方面有一点点窄了。然后它的中间还有这一个凸起的面积，所以变成就是坐中间的话你可能会有点辛苦，但是它后面提供两个 2.1A 的 USB， 非常的方便。接下来我们要看的就是前座啦，这个是这一台 SUV 的这个前面的设计，我觉得有一点时尚啊。首先就是这个独立式的这个触屏主机，然后这边可能设计普通一点，但是它应该有一个液晶显示的，这个是电子控制的，还有它的 push down button。前面也是同样的，有两个这一个 USB， 都是 2.1A， 然后它还有这个电热椅的功能，不过如果是东南亚版本的话应该会被砍掉。然后还有这个排挡杆，哇，这个排挡杆我觉得它的这个质感呈现非常的不错哦。这个应该是 如果 Produa 的车款跟延续这样的设计，我觉得这个质感表现是非常非常棒的。然后仪表方面，因为这台车没有办法 start， 所以我看不到，不过感觉它是那个数位化的仪表终于跟上了。然后这边是一些音响快捷键，音响快捷键，这个是行车里程，还有这个它搭载的一些安全配备，诶，其实它是有 ACC 的，可以看到这个距离的调整，然后它有这个车道维持系统，然后在这边，哦，它还有这个碰撞预警系统等等，所以它的这个安全表现还是不错的。
然后这一台车如果没有错的话，它会是这一个 Prodo 的 D58L 或者是 D55L， 未来它就会是 Proton X50 的对手。不知道你觉得这一款车跟这个 Proton X50 有没有较量的能力，我们还是要等真车出现才看得到。 OK， 我这是我们的影片，我们暂时到这里为止，接下来我们会去带大家去看更多的车，不要错过咯。